看着身边的人变了，要是都能这样说，老兄你变了，说一说就过去，那也挺好的。可是大多数失恋的女孩子啊，一想起负心汉，却总是忍不住一遍一遍的唱情歌。香港的黄子华先生说过，失恋唱情歌就像家里漏煤气的时候，你却跑过去把窗户关上，这样做只会让自己更悲惨，好吗？情绪不好的时候，倒不妨来听一听五月天的这一首新歌。人生分分合合，爱情拉拉扯扯，一路曲曲折折，我还是期待。